好，接下来这个题目呢，他要问你的是，下列粒子的组合何者具有相似的化学性质？好，我们在学这个章节的时候，首先要建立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哈，化学性质的决定是由谁来决定的？好，那我们之前有学到很多的这个原子的发展历史啊，然后学到你怎么去排列电子。哪一层会有几个电子？哪一层会有几个电子？那我们有提到一个很重要概念，就是价电子的概念。什么叫价电子？就是原子的最外层的电子叫价电子。那这个价值的是有价值的意思。为什么会说它是有价值？就是我们可以利用价电子的这个数量去决定它的化学性质。所以，化性是由谁决定的？化学性质。好，化性你可以说就是由这个价电子数。你也可以说由电子数决定。好，它是由电子数去决定的。那在这边呢，再补充一下，我们这边讲的是价电子。好，那如果你的总电子数不一样，那通常你的价电子数也会不一样。好，所以化性是由电子数决定。那谁会跟电子数有关系？啊，你就可以这样做个联想。电子数有关系的话，我的质子数会不会有相关？一定会有相关啊，因为一个中性的原子，如果你的质子数不一样，好，比如说钠原子跟氖原子，它的电子数就不会一样哦，因为它们原来的质子数就不会一样，所以这连带的就是质子数也可能会影响你的电子数。那如果是相同的原子呢？相同的原子得失电子之后，电子数不一样，那它的化学性质也会不一样。OK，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几个选项 A 选项，一氧化碳跟二氧化碳，这两个的是完全不一样的分子，那它们的化学性质也会，当然会完全不一样。我们优先不考虑。好，那同学可能会比较疑惑的是，后面这两个或三个。好，那氧十六跟氧十七，氧十六跟氧十七呢？好，我们来判断一下哦，B 选项。好，氧十六。跟氧十七，好，这两个做一个比较，那我们把它们的质子、中子、电子都列出来。质子数，它们原子序其实都是八，好，这两个我们互为，两个都是八，互为什么呢？互为同位数，好，所以它们的质子数都是八，OK，然后中子数不同嘛，然后加起来要十六，所以这个氧十六的中子数也是八，那氧十七就会是九，OK。好，那电子数呢？电子数，你看哦，我们这里没有价数，这边没有价数，所以呢，几个质子就会有几个电子，所以这里是八，这里也是八，所以这两个电子数有没有一样？有，所以它们的化学性质也会一样啊，所以这个是符合的，有相同的化学性质。好，那 O2 跟 O3，一个是氧气，一个是臭氧，这个同学应该也知道，这两个完全是不一样的物质，所以它化学性质当然也会不一样。OK。好，那接下来 D 选项这两个很像哦，所以很容易会搞混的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一样用相同的方法去做一个判断，就不会出错了哦。氮十四跟碳十四这两个互为什么呀、啊？这两个啊，很多教材现在都删掉了哦。这两个叫做同量数，相同原子量。好，因为它们原子量一样嘛。哦，有没有看到？这是十四，这也是十四。但是呢，它们是不同的元素。好，氮的原子序是七，碳的原子序是六。哈，你可以稍微翻一下周期表。那我们一样可以把质子、中子、电子数写出来。质子数七，原子序是七，那它就是七，那碳就会是六。OK，好，那中子数呢，我们稍微运算一下，十四减七就是七，十四减六就是八。OK。好，那电子数呢？我们刚刚讲过了哦，这两个都是中性的原子，好，跟这里是一样的，所以呢，它是不带有额外的增减的电荷，所以你有几个质子就会有几个电子，所以这个也是七，这个就会是六。好，那各位应该可以发现到这两个的电子数完全不一样，所以它们的化学性质也会完全不一样哦，所以性质就不同，所以这一题我们要选择的是 B 选项。